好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啊！对，现在这个影像真的很珍贵，你们应该比较少机会可以看到台湾最速单速男，就是单速最快的男生，就是现在我旁边这台车365号高级欧风车队的高级，他现在是台湾单速应该是最快的选手，相当的厉害。这次在礼拜六练车的时候，我跟在他后面把他拍下来，好好观摩一下。你有没有看到他在跑赛道的时候，吃里面都吃得非常里面，有没有？你看这个地方啊，刚刚那个大河的四号弯几乎也是直接骑过去的。好，他现在过了他们的队友 ，OK， 在前面。自己领跑一下，测试一下，或者是领跑给他队友看看，他队友不会努力跟上。哦，黄世华进来了，312就是黄世华，这是台湾顶尖的单速选手。前面这个287是小朋友，啊，他是 junior 的车子。我觉得在台湾啊，如果你开单速啊，可以开在这个287，就是这个 junior 的前面的话，代表你实力应该算是顶尖的。因为他的车子比较轻，然后体重就是总重没有那么重啊。虽然他的引擎就是出力没有那么大，但是因为他体重比较轻，不管初速、中速、尾速都会比较好。OK， 所以我们现在就努力跟，看我现在真的是努力跟。像现在前面三个高捷、黄世华、周俊宇，哦，这些都是台湾单速很厉害的选手。就想说努力跟看可不可以多看一点东西，你看我开在趴着了，努力跟看可不可以跟上。他们的车真的都开得非常不错，相当的厉害。我到现在在看这个画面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哦，可以体会那时候的感觉。因为跟他们开车啊，虽然在这个上面看起来，因为他可能有防抖动，或者是感受不到那个距离。不过实际上你在车上啊，你的感觉是会非常的极致，而且你会非常享受这种感觉。你看，到底现在拉到旁边的，跟到就是周俊廷后面，现在领跑是黄世华，周俊廷再来是高进，所以我们现在有幸可以近距离看到这个年轻人开车，好好观摩。我刚刚就讲了，他跑这个赛道啊，你看他跑外就是一定会到外。跑内就是一定会到内去，不跟你开玩笑的，有没有？尤其是你看这个二号弯也是，你看这四号弯他直接飞过去，你看我也跟着在飞，没办法，要跟上他的就是要这样，大家就是要拼嘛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有没有？你看他那个大陆的五号弯出弯，他已经放得非常的外面，相当的酷。看前面三台车紧紧的跟在一起，如果想学习的话，我看应该可以把这个影像把它放个可能2.5倍速，对不对？是吧？也不是2.5倍速，讲说0.25倍，那就可以看到就是它方向盘细微的动作。为什么高捷的单速会是开的最好的呢？因为它的失误率应该算是最小，也就是他开车的失误率很低，非常低，所以他的描述做得很漂亮。你们知道他那一天呢，啊，做这个描述做到多少吗？327，我记得。我们之前呢，啊，在大陆隔练车，觉得哇啊，你看我车子绕边了，啊，只好停旁边了，没办法。飞那个路沿石有时候飞不好，那个齿盘就会卡到。就是会这样，结束了。然后我要特别讲一下，高捷那一天啊，做这个速度啊，做到单圈做到327。我们之前在大鲁阁啊做啊，我觉得做到335就已经很厉害、很厉害、很厉害了。结果他下去做327，你看我那一天啊，跟他们这里啊，就是跟着他跑啊，我做出332。做出332，可是你看还是跟他差点五，可是332已经是我生涯最佳了，
是吧？然后我记得最接近327的好像是330的样子，真的非常厉害。有幸可以看到这个影片，可以好好学习啊。台湾单数最速男